全球第一个把 O3 结合水龙头的革命发明，它改革了传统臭氧的使用方式，它创造了自来水的附加价值，它突破了 O3 使用瓶颈。欧氏力历经11年的研究，微电脑自动控制将臭氧完美的快速融入水中，利用水流带动气流并启动臭氧产生器，溶解于水后的臭氧水具有更强的杀菌力。从此你家里水龙头流出来的是具有杀菌、除臭、解毒、保鲜的多功能欧氏超级水。用臭氧水洗头，改善头皮屑，预防掉发；用臭氧水卸妆，可以分解皮肤角质坏死细胞及黑色素沉淀；用臭氧水漱口，可以维持口腔卫生，去除香烟口臭；用臭氧水清洁假牙，快速除臭又杀菌；用臭氧水洗澡，可以全身杀菌又消毒；用臭氧水泡香港脚，每天10分钟可改善女性生理期，用臭氧水清洗，个人卫生最安全。用臭氧水清洗蔬果，可以有效降低农药的危害，既安全又省事。农药分解实验，我们取来两个实验杯，每杯滴入 3D 重金属试剂，再利用烧杯取自来水及欧氏力臭氧水，分别倒入实验杯。自来水的实验杯呈现含有重金属的蓝色，而倒入欧氏力臭氧水的实验杯呈现清澈的透明水原色。这证明了欧氏力臭氧水立即砍断了重金属农药的分子键，而达到分解的作用。所以用欧氏力臭氧水清洗过的蔬果，可以有效降低农药的危害。用臭氧水清洗冰箱，可以去除异味、臭味；用臭氧水清洗奶瓶，可以杀菌去除奶腥味；用臭氧水泡袜子、内衣裤，可以除臭又杀菌；用臭氧水清洁厨房琉璃台，厨余异味不见了，蟑螂跑掉了；用臭氧水洗抹布，不长霉菌，不发臭。厨房中的菜刀和砧板最容易沾染生菌，现在只要用欧氏力臭氧水洗过，立即杀菌。用臭氧水自来水的氯味道不见了。用臭氧水洗碗，可以减少界面活性剂的危害，碗筷餐具真干净。用臭氧水泡过海鲜，可去腥又保鲜。用臭氧水清洗，可以去除双手大蒜味、鱼腥味。做菜煮汤用臭氧水，味道更鲜美。用臭氧水帮宠物洗澡，可以除臭又杀菌。欧氏力不会有副作用，零污染，只杀菌不伤人。即使清洁过后的水流入下水道，都能分解界面活性剂，不仅除臭，还洁净整个大环境。结合生活卫生杀菌的划时代产品，欧氏力改变了水的价值，却不改变生活方式。预防重于治疗，欧氏力臭氧杀菌龙头，最经济的灭菌护理产品。